谢谢你啊！嗯，不客气。嗯，没什么事儿的话，我们在那边。你走吧。好呀、啊，那你许愿吧。你救了我，你看，我要帮你实现一个愿望。是不是我许完愿，你就会走？嗯。哦。去吧。 必须是最真实的愿望。嗯，一夜暴富嗯。嗯，来吧。哦，咱没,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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用，你再好好想一想吧。

这哦，当个那拉谬，根本没有用啊！你有没有认真想呀、哎？许愿是一件很神圣的事情，你摸着这里，好好感受一下，快点！许愿很神圣的，你必须要发自内心才行的。春儿、啊，嗯，本是车板，认真的。嗯。嗯 单独拿拉米欧，单独拿拉米欧米，嗯，你看根本没有反应，你是不是根本就没有认真给我许愿呢、啊？你有内心深处，你好好感受一下。我不会开车啊？我真的没愿望，你饶了我吧。怎么会没愿望呢？人类的欲望应该是无穷无尽的呀，不应该呀。 你没听说过例外吗？没有。我没有愿望，我也没有欲望。嗯。我知道，你很想回家，对不对？嗯。但你那些报恩啊、愿望啊，对我都没有用。你试试别的方法回家吧。我没有别的方法，只有你许愿了，我才能回家。如果你现在没有愿望的话，我只能先跟你待在一起，然后当你有愿望了再说。呃，不不不不不，呃。 你不能跟我待在一起，我必须跟你。你别动，别动！你不能住在这儿。你要许愿，你看，呃、你看。哎哎，有了！我许愿，你离开我家。最真实的愿望？最真实的愿望？这个容易，我现在就走。 你骗我，这根本就不是你真实的愿望。我没有愿望。那干脆。